日昼下がり近所の公園散歩してるベンチに座ってるおじいさんの古ぼけたラジオから忘れてたメロディーラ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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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大家好，今天吃的是一份番茄鸡蛋，丸子，还有一些很多什么火腿啊，还有金针菇之类很多料的烫饭，以及一个培根芝士菠萝披萨。还有这个是，哎呦，还有这个紫薯仔，那我就开动啦，先吃个紫薯仔。它里面是那种比较甜的紫薯泥。接下来吃烫饭。这个是一个煎的荷包蛋，其实我感觉，荷包蛋放在那种煎的荷包蛋放在汤里面就特别好吃。这个是牛肉丸，这个丸子口感就是非常的弹。这个是好把它对不上焦。这个是那个芝士鳕鱼包，里面有芝士。
这个是鱼子福袋，里面是鱼子。这个是鲜虾丸。它里面有料，里面那个是一些海鲜和蔬菜剁在一起的馅，这个好像叫什锦章鱼包。这个是其实它是披萨形状的面包而已。昨天去面包店正好看到这个就买了。上面有培根、芝士和菠萝。他说大家双11都买了些什么呀？
我觉得那种水果披萨都挺好吃的，像什么榴莲披萨，还有这个菠萝披萨。这个是我想想叫什么，海胆仙桃好像叫。这个是油豆腐。
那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啦。